真的跟竹子一样。不好挖，兄弟们不好挖，还我八哥，还我晋兄弟，还我那个谁三王兄弟，王兄弟，还有谁？笋哥呢？我姐我那个这流量没冲上去，我重新弄一下。努力兄弟，赶紧来，不然我叫你老婆来了哦。你们两个在那里不要乱搞，我叫你老婆来了哦。有个美女小姐姐试出来的兄弟们嘎嘎漂亮，80横。兄弟们点赞！我靠，这里的天空，这天空没有货。你们两个躲在小茅屋里干嘛？培养感情。培养感情。我说过来，顾哥说你站在那里好了，那我就不过来了，就站在那里了。来，摇没死的，摇没呢。2个了哦，看看蟹是2个了哦。小刘别说话。那下面一个也是。兄弟们，他说小刘别说话。看他们两个躲在那里偷偷摸摸的。那文虾给我一个，那个，那我来掏。哎呀，穷的连蚊香都没得出，这没打开的。我没把打开，我不开是吗？我可来噻。来兄弟们，来再点一下。浦东那边青蟹多啊。可惜这边还有个大洞。那边还有大洞。哎呦，不要急，不要慌，兄弟们，旁边还有个还有大洞。再插进去。小刘，开始你的表演。直播间34号兄弟等你呢，在看你呢。都是老铁。这个也是铁洞。别说。这头推出来。埋洞。肚毛都说不准。毛不会这么大的。过几天我们就小水槽了，兄弟们。那条鳗鱼我们一定要去把它排了哦。跑了的那条鳗鱼一定要给它排出来，要不然不死心啊。来，兄弟们，现在点赞哦，抖音来继续再送人，只要我不争气哦。来点赞，我都36、7了呢。你看我刚刚说破主播，你看都升到36、7了。你想想人情世故呢哦，谢谢兄弟们，谢谢兄弟。没在直播间，我晋兄弟，你看一直在找那个幺妹子。什么幺妹子？就找四川小妹妹。我晋兄弟，你看胆大包天了，你看。他指定想法，人家都不问，他就在那问了，还整个龅牙出来。你还有想法呀？一会儿让你看标准的1.7米大个。80的很呢。来点赞，兄弟们点赞，忘记了点赞再抓青蟹了，兄弟们你看笋哥似的，你看胆子你人嘛就人高马大，胆子让我净少一说的话有货为了生活刚下来2个小货喜欢干海的可以点播关注马上我们再过1个多月，我们马上就是那个啥了就是开始盘塘了天气凉了就盘塘了外面就打野不雷了谢谢我和我3和兄弟来80的很这青蟹还好一般般，也不是十分肥。谢我3王兄弟们灯牌别灭了弄一个好宋哥也来了，今天宋哥来迟了
都快通到那边了。通到那边了。啊，通到那边了，金兄弟。这个够一下，这个够一下。这个不够。你看。直接通到那边的了。谢我宋哥，宋哥，你看通到那边了，那边是塘。被人家玩忘了。挖也挖不了。挖不了，算了。你看多少深？这样子。2米多深了。都没有吧？抓不了，兄弟们，太深了，太深就不好抓。来，点赞，辛苦一下，兄弟们啊，很难看到了。现在说难听，直播一场就少一场。赶海的已经到，也就枯萎了，到季节了。青蟹到进洞的时候，就肥了。进洞的时候高蟹，你这个过下个月又便宜。谷歌那边搞来的话，你放100个行。感觉有水，感觉蛮好哎，但是埋洞过冬了。这个是软蟹，有可能让你捅死了。真的。没感觉到它。如果这样肥的兄弟们就这种蟹是最好吃的，香壳又薄。除非跟果冻一样的那种。算了，那大洞掏大洞嘛。到树桩里面。感觉不到。我不知道算了。天马上黑下来了。那个给它堵回去。是吧？你把怎么直接封掉就好了。封掉就好了。给它堵回去。你看这个脚印都有呢。脚印都有。有一点。这只蟹大嘞。小刘怎么搞得出来哟？这个不好搞啊。不回的。小刘把你那个战场给它整干净点。搞不干净，这个搞不了。这个草看不见你。看不见兄弟们。天黑没事的。哇天，小刘整个人都钻进去了，野猪洞一样的。哇那妈呀，这活的死的啦！那妈呀，哇那死的蜕壳啦！兄弟们，咋整一样？太深了。那不够早了，气死了！刚透明的线搞了2个，那个洞太深了，你看这么大的青蟹呢，这个也搞不了，又搞不了那么开挖，我操，蜕壳了吧？不是，死的，死的，蜕壳的这个就分开了，你看，臭的，这些怎么会死掉呢？扔掉，别去弄臭死。看一下，万一这里有没有公的给它盖的？是不是这个洞里出来的？那这大洞了，兄弟们了死了，不是蜕壳的。这个大洞不知道的，有可能还在的，别的蟹在的，打死的啦。哇天呐，兄弟们，这个洞大嘞！哇，巨洞！有脚印吗？上面太干了。都已经死了，那个有味道了，小龙兄弟。那抓了几个？刚下来。抓了2个。也没有这么好的蟹窝，全都是蟹窝了。来，没点关注，兄弟们点不关注我估计在水里摸得多了，小刘都看不见了。这里洞是有的，黑黢黢的。
你不好抓啊。这个斜度太大了，斜坡，全都是大青蟹，你们懂行的都知道的呢，啊，这都是蟹吃过的呢，泥巴呢。洞，啊，这是巨坑，都是巨坑了啊！啊，他钻进去了啊！